我们在一起一年多了，他对我非常非常的好，对我的照顾总是无微不至的。这一年里我付出了很多，但是他的行为让我觉得自己做的一切都是白费，我真的很累。他明明对我那么好，为什么还要和我分手呢？我今天来希望他能够和我和好，我真的不想和他分手。我觉得我们之间没有未来，阻碍在我们前面的困难太多了，理智告诉我我们不应该继续走下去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王先生41岁，来自河北职员，周女士25岁，来自河北职员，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这个怎么认识的呀、啊、王先生和他？交友软件上面认识的。交友软件？对，里边有个群啊，我们在群里边认识的，然后我加好友聊天，然后出来吃饭什么的，慢慢的完了我都开始追求他啊，然后他就同意了，我们就在一起了。谈了多久啊？一年多了吧。今天来这儿是因为什么呀？他一直要求跟我复合嘛，我跟他分手了。分手了？对。分手多久了？分手一个多月了。您提出来的？我。您要跟人复合？对，我是来要跟他复合的。为什么分手啊？因为就是有一次我们两个去外边吃饭，他去洗手间，正好手机就是放我旁边了，来了个提示、啊、我都点开看了一下，好奇嘛，我一看是个小男生跟他聊天，聊得挺多，然后还不止这一个小男生，好几个，然后就说那个聊天软件吧，就是本身我们就在那上面认识的，然后就是我就想着他跟我在一起吧，肯定是说咱是凑合的，就是以后想找到一个更好的要把我换掉，我心里挺不踏实的啊，也挺没安全感，我都想着要跟他分开，但是我对他挺好的，他对我这样我都感觉挺对不起我的。等于说您发现您现在的女朋友跟其他的男生还在聊天？对，还挺多。那这个聊天您看到的就是很正常的聊天内容呢，还是说这个聊天跟正常的异性之间聊天就不太一样？聊天内容倒没什么，但是都我都想，我们那时候开始也都聊点生活吧，也不会聊感情上的事儿。所以您觉得这苗头不好？对对，赶紧就跑是吧？对。啊，主持人不是像他说的那样的、啊、其实也没有聊一些不该聊的呀，他总是就是不太相信我。哦，你听刚才这个王先生他说聊天的内容都很正常，但是你们不就是那么聊上的吗？是这意思吧？对，所以是担心嘛。啊，为什么要复合呢？分开有一个多月了嘛、哦、就是感觉自己这话还是说离不开他吧，特别想念他。离不开是指情感上面有寄托是吧？就是我对他产生一种依赖吧，就是对我太好了那种。怎么对您好呢？就是包括出去我主动买东西，有一些小惊喜呀，特别宠着我。哦，我以为这些事儿你都忘了呢，我以前对他真的特别好啊，真的，我都付出太多了，我也没要过索取啊，都没想过要索取什么，都是一味的付出、啊、比方说出去吃饭看电影什么的，从来没让他花过钱，但是我感觉也正常，谈恋爱嘛对吧，男生花点钱也很正常对吧、嗯、包括吃东西，把好的留给他吃，吃螃蟹我把这个肉晃着给他，我都啃个螃蟹爪啊，他上班那地方中午吃饭也不太方便，我也挺心疼他的，给他送饭，但是都说是他每天送饭是吗？还是每天中午都去？自己做的还是点的外卖啊？开始点外卖，都是点外卖，他也还挺挑食，就爱吃那个干锅土豆片跟那个椒盐玉米啊，然后这两道菜还是挺难做啊，然后我都想办法学呗，学会了给他做。嗯，然后他创业做办公室嘛，嗯，颈椎还不太好，老疼还头晕，我都想着找地方学学推拿按摩的。那意思就是送完饭他吃完您还给他按摩是吗？对，单位有休息区嘛，啊，吃完饭我都说在休息区的沙发上就是给他按颈椎啥的，我感觉对他挺好的。天冷的时候每次出去我都每天在包里准备点那个暖宝宝，看他穿的少了我都给他贴上点，就是怕他冻着吧，都跟照顾孩子一样啊。就是这些事儿吧都挺多挺多的，我感觉我付出挺多的，我也没得到过啥，都是我都想着对他好，希望他跟我在一起，感情上是一心一意的，都没想到他还做这些事儿，我接受不了。我方便问问吗？就是，以前结过婚吗？
结过婚。这谈了一年多，他的父母知道你们之间的关系吗？知道。什么态度啊？都是开始肯定会反对啊，嗯，都是后来都是说考验我呗，都是不怎么反对了，但是也没特别同意。哦，您周围的朋友对您这个女朋友和对你们的关系怎么看？多数都是反对，都说你找个这么年轻的也不会照顾人，嗯，对吧？都是说你还挺累的，都是劝我找个岁数大点的能够相互照顾的，就是踏实过日子那种，就让我实际一点，哦，这意思。那你们这次分手了一个多月，在这个一个多月期间还有联系吗？我给他打电话他一直没接。啊，今天来的目的是就是想跟他复合是吧？对。刚才你用了一个就是叫依靠，他是个依靠是吧？对。那你喜欢他吗？我喜欢他。喜欢他什么呢？这个反正我们要这么一听吧，我也会喜欢。你说每天中午给送饭，然后还给按摩，冷了还知道给你贴暖宝宝，这感觉太好了。就是因为这些吗？嗯，不是。啊，那是因为什么？他吧，就是给我的感觉就是特别稳重踏实，我就感觉跟他在一起就是那种安全感就别人给不了。哦，说白了就是他让你觉得挺安全的是吧？但是我跟你在一起我没有安全感。你如果说不希望我去有这些聊天软件之类的，我完全可以删掉。现在只要是能回到我身边什么都可以。当初认识他之后吧，我都立马都删了，我感觉已经认识他了对吧，好好在一起呗，立马都删了。然后我希望他也删，他说过段时间吧，我说也行，对吧？哎，你怎么这次这么大的决心啊？他感觉我这对他这么好，都说我也不求什么，对吧？都求他能踏实跟我在一起，但是他没给我这种感觉，我都感觉他肯定是想找个好的把我换了，都是这种感觉。哦，主持人，我真没有这么想。嗯。是在聊，但是真的没有聊一些这个暧昧的东西呀。他刚才讲了一堆在你们一年多的交往过程当中他为你做的事情啊，哎，你回忆一下在这一年多当中你为他做过什么。嗯，包括他下班晚的时候吧，就是我们下班之后就是会看个电影啊，吃个饭啊，然后我都会等他特别特别晚。哦，就是不管多晚的时候我都会去等，因为只要是下班能看见他，然后就感觉特别开心特别幸福。哦，就是等待是你为他做的一件事儿是吧？啊，对未来有什么打算吗？就是想以后就是嫁给他嘛，然后在一起就是享受这种甜蜜幸福。所以今天来你是想让我们帮你劝说他？对，我今天是来主要是想跟他复合的。复合之后呢就结婚了？我有这个打算。老王着急结婚吗？着急，因为我岁数也不小了，离婚时间也挺长。这谈了一年说分就分了？就是这个事儿我心里一直想不明白，我对他这么好，都说他这么对我，我想不通。现在这可咋整啊？你非要和是吧？就是有一句话说得好吗，就是分开之后才知道对方的优点，知道他的好。不是，他的好是什么呀？就是包括之前给我送饭呀，因为他总在坚持。你看有的送饭就没有送那么长时间，就是我们在一起一年多了他一直坚持给我送饭，然后总是把最好的留给我，然后总带我出去，因为我特别喜欢旅游，他总就是带着我出去玩。所以他对你基本可以用一个词叫投其所好，你喜欢什么他就给你什么对吧？对，因为他真的特别宠着我。啊，他以后要给不了呢想过吗？我想不会吧，就是我都感觉我还在沉浸在那种就是一直宠着我惯着我。对，他总有一天他宠不动你吧，因为他毕竟比你大那么多岁嘛。咱们从那以后我可以就是学着做饭，然后学着做家务，可以照顾他。啊，行，要是人家老王就坚定分手你能接受吗？我不管怎么样吧，我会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去挽回这段感情。啊，行吧，你们看看这应该怎么办吧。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先说女生吧，其实在刚才你在描述之前你们分手的那件事情的时候，我听到了一个地方，我并没有认为你真的懂他当时的伤心和难过。因为他刚才说了一句话，他说我看到有别的男人在跟他发信息，而且还是同样的我们交友网站上联系到的男生。所以我会觉得如果真的两个恋人很真心的相恋，
并且才一年时间，非常的甜蜜的在一起，他怎么可能会有那么多无聊的时间去跟别的异性聊天呢？那一定是他们感情当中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才会导致这样。那这种不好的事情，有可能他给到你的并不是真的你想要的，或者你想要的他还没有真正给到，所以才会导致你还要通过跟别人聊天去打发无聊的时光。你想恋人之间在一起，现在我们说除了上下班时间，恋人在一起也就那撑死了四五个小时，你居然还有那么多的无聊时光需要跟别人聊天去打发，那至少说明他其实并没有真正满足到你想要的那一个男人。他对你好，给你做饭，不舒服了给你按摩，好像我听到的就是一个爸爸做的事情。爸爸会跟女儿说，这个东西好吃，我给你吃。爸爸也会跟姑娘说，说这个是你喜欢的，我买给你。可是我们并没有看到你们两个人有恋人之间的那种激情。所以姑娘，你要想清楚，你到底想要跟什么样的男人谈恋爱结婚。如果仅仅想只是找一个照顾你的人，那这个不叫恋爱。好的爱情，好的婚姻，它一定是需要彼此互相的给予对方。而且最重要的，对于好的婚姻来讲，里边必须要有一个元素叫忠诚。你已经背离了你们的爱情，因为你无聊了嘛，你需要找别人来去排解，那你何苦还要再要回他来呢？你想想，你要回他的原因无非就是他之前对你的好，但不代表未来他还要给到你。所以姑娘，你想清楚你想要的人到底是什么样的，不要盲目的认为对方给你的暂时的好，你就认为那就是你未来全部的一片天。那其实对于王先生来讲也是一样的，你们两个人都需要想清楚，未来如果结婚，特别是你的二次婚姻，你想跟什么样的人在一起，你能给不了别人什么，你又需要别人为你做什么。否则的话，你只是暂时的追了一个女孩，你把她娶回家门过后，你依然给不了她真的想要的，也许那一段婚姻又可能会导致离婚。所以各自反思吧。但是我今天想要劝姑娘的是，你想要的男人到底是什么样的，这是你一直没有搞清楚，所以才会去跟别人去聊天。所以你们好好想清楚再来做决定。现在很多小女孩啊，不知道为什么就爱得很骄纵，感觉对方做的一切都是理所当然的。就你站在这儿说他以前对我怎么样，送饭啊，按摩啊，一切好像都是理所当然的。其实姑娘，我跟你说一件事儿，所有的好都是有代价的，只不过有时候有些人把这些代价，他想要的东西藏在心里面不说出来，你以为是没有代价，其实是有的。你看他是有底线的嘛。为什么会骄纵呢？可能是选了比自己大十几岁的男人，然后就觉得你看我连你比我大我都不在乎，所以你欠我，多少少会有一些这样的心思啊。你也会有这样的想法呀，你比我小，对我要对你好一点，对吧？错了，错在哪儿？你爱上一个比你大的男人是你的选择，不是你的付出，懂这意思吗？这不是你的牺牲，这是你的选择嘛，是你自己选的，所以他不欠你的，你们两个人还是平等的。你现在是因为他对你特别好，所以你要挽回他，对吧？嗯，对。嗯，是。我跟你说吧，为了一个人对自己的好而要去挽回他，这不是爱，这是公主病。为什么呢？因为我需要一个骑士，所以你不能走。你自己好好想一想，是不是因为我需要这份对我的好，所以我要挽回你？这不是爱。老王，我觉得你也不要觉得自己，你看我就知道怎么怎么样，我以前对你怎么怎么样，那是你自愿的，对吗？他也不欠你的。我建议你们看清对方，看清自己。姑娘，我教你一个，当你什么时候的时候你才真的爱上他了？当你看着他的时候就由衷的喜悦，而不是因为他对我的好，就看着他就哎呀这人怎么那么可爱呢，由衷的开心的时候，你才是真的爱上他了，而不是在想着我今天没有人给我按摩了。所以看清自己，看清对方。谢谢。女生，你可能以为说过去一年他对你的种种体贴是爱你，让你体会到了从来没有过的温存、包容、温暖。所以你说哎呀我想嫁给他，因为他踏实稳重，但是你也需要青春活力，也需要分享和交流。这就是你为什么跟他谈恋爱之后还会去交友软件跟年轻男孩子聊天的原因，
因为你跟他得不到你需求的这些交流、这些分享，他给不了你。所以要想清楚自己想要的感情是什么。先生，我想跟你说的是，你在交友软件上跟这个小姑娘聊天的时候，你就应该清楚地知道她能够承受的情感，她能够接受的生活方式。你宠了她一年，你现在戛然而止，真的是因为她和男孩子聊天，你就那么的晴天霹雳一般的就跟她分手吗？如果你真爱她，是不会就这么戛然而止的。你只不过是劲儿过了，你开始理智地思考了。哎呦，这样一个小女孩不适合我，我将来要跟她成家，她承担不起责任。你一年前不知道啊。我理解你想要找一份感情的迫切，但我希望毕竟我们年龄在这里，在你下一次进入恋爱进入婚姻之前，想清楚自己要的条件是什么。你心里明明是有的，我要找的是一个能够跟我共同承担风雨的女人，那就不要再招惹小姑娘，好不好？谢谢。你一定想过，如果有一个年轻男生能像他一样对你好，如果还能帅一点就完美，想过这事儿吗？之前的时候想过。想过哈？想得多吗？就是后来对我真的特别好，然后就没有那种想法了，就想跟他在一起好好的。就你要是想得不多的话，你怎么会跟年轻小伙子聊天呢？你还有没有想过另外一种场景？就你四五十了，他六七十了，你可能那时那刻照顾他要比这时这刻他照顾你还要付出的多，想过吗？没想过。那你好好想想，你扪心自问，你爱的到底是他还是他对你的好？都爱吧。那你爱他本人什么呢？稳重踏实，因为我觉得就是找一个年轻的没有他对我好。哎，我说除了好之外，你爱他什么？稳重踏实。年轻的就没有稳重踏实的。如果他要是真的稳重踏实的话，他怎么又会突然离你而去呢？他为什么不能包容你呢？所以其实年龄的差距搁在这儿，生理的差距搁在这儿。如果你要爱一个人对你的好，那你首先想想他为什么要对你好。其实他对你的好是随时可以收回的，他对你的好属于他自己，不属于你。他下次再碰上一个女生一样可以对他这么好，所以这种好别无二致，他的好是可以随时收回的。所以请你永远记住这句话，只有一个人真正爱你，他对你的好是难以收回的，是覆水难收的，好吗？谢谢老师。你想找个年轻的嘛，是可以理解的，但你要找一个年轻的，你也得想清楚一个问题，他是不是能跟你过日子。他喜欢跟年轻男生聊天，那恰恰是你给不了他的共同话题。你有没有曾经想过说，哎，我要是跟他在一起，我要是年轻一点多好？你想过这种事吗？想过。那你再想想，你当初年轻的时候跟你的前妻在一起是什么样的感受？时光错过了就不可挽回，今时今日你就是你今天的这个样子，所以你对他所有的好，当你需要他报答的时候，请你直白地说出来，而不要突然在某一天搬出你的约法三章说不行。其实你以前在对他好的时候，我相信他也有不耐烦的时候，但那个时候你并没有跟他说，我对你这么好，其实我也希望你同样的对我，你肯定没有这样说过。然后你突然一股脑的你拎出来，你让人还债。所以年龄是搁在这儿的，差距是搁在这儿的，虽然彼此并没有碰上对方最好的年华，但是至少可以坦诚地告诉他我的需求，就这样。把老师们的话归结在一起，无外乎于是这么几点，请两位记住：女生想要什么样的未来，想清楚，为了要这份未来要付出什么。人生都是这样，有舍有得嘛，舍得得了吗？跟了他之后，
以后你可能在街上看一个年轻的小伙子，他都会吃醋，他可能都会跟你发大脾气，受得了吗？老王也得想啊，真的娶回家以后，可能真的就是在街上看到小伙子就这样，受得了吗？我没有质疑说你们爱不爱，我只是想说，如果你们还想继续，你们自己想清楚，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我还是挺，就是怀念原来的时候。我希望咱俩都能够好好珍惜。我还是愿意想跟你在一起，因为我这次来的目的主要都是想让咱俩复合。其实这段时间吧，我知道他挺不好过的，但是我心里比他还不好受呢。就是说，我挺放不下他的。我们在一起挺不容易的，真的。但是我心里这坎儿也是不太好过去，就让我想一想，行吧？让我们一起打开君乐宝，长知识了，爱的记忆箱。女生放的是一束向日葵哈、啊，王先生放的是一张纸条，来说说吧，女生先说你这个吧。他之前跟我说过，他是我的太阳，我是他的向日葵，向日葵离不开太阳，所以说我离不开他，我希望你永远做我的太阳。那是啥记忆啊？就是我写了张纸条给他、啊、因为我感觉我们在一起的时候吧，就是一直是我在付出，我也没得到过什么，就是说还没得到什么呀。而且我是这么想的吧，他是我本来是分手来的，没什么东西可留给他的。人向日葵天天向着你啊，这阴着天头都搭下来了，你还没得到什么。但是来这之前我是这么想的啊。行，那纸条我能看一眼吗？能。啊，我实在想不出来你之前为我做过什么。爱没爱你啊？吃你饭的时候你开不开心啊？你揉肩膀的时候，人家是享受了，你自己乐不乐呀？乐。行吧，回吧，两位啊，谢谢啊。哎，请关门，看结果吧，请开门。有请我们的小花童啊。谢谢。来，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没有谁能把你降临我身旁，你是我的专属天使，为我难度战，没有谁能取代你在我心上。谢谢两位啊，祝你们开心啊。请回请回，谢谢谢谢，请回。还需要别的愿望，要不是你出现，我一定希望他们开心快乐。